彰化县内65岁以上的人口已经超过210,000人。为了照顾彰化县的长者，县府透过各种优质的服务，让长辈拢会当在地安养、快乐生活。为着要提升相关的服务品质，彰化县社区照顾关怀据点110年第一届联合汇报，今仔日伫彰化演艺厅举行，希望建立一个交通平台，让长辈有更加安心、舒适的生活环境。彰化县目前有282个社区照顾关怀据点，提供予社区长者各种服务。为了要了解到各社区的状况，彰化县社区照顾关怀据点110年第一届联合汇报，今仔日伫彰化演艺厅来举行，有350位社区干部、志工甲工作人员做会参与。彰化县长王惠美嘛勉励，并且感谢各社区所有人员的付出。希望竹青社区会当带领其他社区，邀请还未设立据点的社区做伙来加入，雕向一村里一据点，就近照顾长辈，让长辈有一个安心舒适的生活环境。我们呢也在地方啊，一直呢在扩建我们的这个关怀据点，目前有282个关怀据点。那依照不同的一个能量来照顾我们当地的一个这长辈，我们的目标是希望能够达到589个乡镇里面，通通都有我们的关怀据点哦。那在这边今天呢是我们的联系汇报，那对于现在新有的中央政策以及县府的新的政策，会做一个相关的一个这个宣导哦。那除此之外，也看看大家有什么问题需要县政府来协助，来替他们来做解决，让他们在地方呢能够更有力的为我们65岁以上的长辈来做最好的一个照顾。彰化县65岁以上的人口已经突破210,000人，社区长辈年龄有偏高的趋势。为了照顾长辈，彰化县政府透过各项优质的服务，让长辈拢会当在地安养、快乐生活。县府逐季嘛定期召开联系汇报，除了让社区了解即卖的政策内容，同时嘛会当吸收新的知识，更加希望借由联系汇报建立一个沟通协调的平台，解决据点所面临的问题。新中华新闻北边林中华采访报道。